最近关于《乘风破浪》第3季的嘉宾人选众说纷纭，而身为芒果综艺10级爱好者，于姐不禁回想起了去年夏天爆火的《披荆斩棘的哥哥》。当那帮幽默可爱的老男孩站在一起，和姐姐们是截然不同的画风。本是竞技舞台，可他们之间似乎完全没有任何竞争关系，倒有种相见恨晚的意味。无论是台上的切磋，还是私下相处，都十分自然融洽，观感也很舒服。这群人能够凑在一起，或许真的像笨小孩所唱的那样，老天自有安排。自开播就备受关注的道明寺言承旭为节目引流不少，也吸引到很多00后开始关注言承旭这个宝藏老男孩。不仅是沉迷于初代偶像的颜值，言承旭的反差萌也实在让人招架不住。看似高冷忧郁的外表下，却藏着一颗小太阳般温暖柔软的心。因略微慢热的性格、古怪难搞等标签在言承旭的头顶萦绕多年，但真正了解他的亲密好友都知道，他的慢热和不善交际并不是有意摆明星架子，而是出于一种极度的认真。只要认定一件事情，就会全身心投入进去，顾不得其他。之前和沈月合作《我好喜欢你》后，言承旭又有一部戏圆满杀青了，那就是和龙女郎徐若涵共同主演的《夏花》。原著小说讲的就是一个虐恋的故事，看来这次言承旭又要赚足大家的眼泪了。言承旭敢接这样的剧，对于他来说无疑是一个巨大的挑战，毕竟40加的年纪还在拍偶像剧，恐怕很多人都会不服气的质问一句，他凭什么？但细品言承旭的日常习惯和为人处事，就会发现他的生活方式年轻且健康，不仅对拍戏极其认真，对自己也有着极高的自律性。言承旭令很多圈内明星敬佩的一点便是常年吃素，在节目中即使是初舞台结束后的狂欢 party， 面对小龙虾和羊肉串，言承旭也只青睐拌蔬菜和吐司。这样的自律性让不少正在减重的人都嫉妒的牙根痒痒。但哪有人生来就懂得自律？所有的好习惯和好身材都是日积月累而成，素食不代表节食。在饮食上，言承旭虽然不吃大鱼大肉，却丝毫不委屈自己的味蕾，坚持秉承少食多餐的原则，既加快了新陈代谢，又可减轻胃肠道负担，有利于身体对营养的吸收。多年持之以恒的健身已经让运动成为了言承旭生活中必不可少的一部分。他不仅知道如何练出最漂亮的肌肉线条，更知道该如何放松自己，劳逸结合。在节目中，言承旭也将自己的宝藏好物筋膜枪拿出来和大家分享。言承旭的自律其实不仅仅停留在对于膳食和身材的管理，他一直小心翼翼地守护着内心那一方净土，从来都只是把自己当做一个普通人，而不是什么偶像。正因如此，才能让他整个人散发出与众不同的干净气质。用他挚友的话来讲，言承旭看起来完全不像一个出道几十年的艺人。就拿言承旭告别披荆斩棘的哥哥时发布的长文日记来举例，6张配图有5张都是和工作人员的合影，为保护隐私还特意模糊镜头遮挡住了工作人员的脸。日记的内容也尽是真情流露，连热狗都忍不住夸他，这么好的文笔不来写歌词真的太可惜了。出道多年，他不执着于热度，不热衷于营业，更无所谓流言蜚语。可当他重新出现在公众视野中时，大家的目光还是会不自觉地被他所吸引。真正了解言承旭后，或许你才会明白，为什么有人几十年如一日的喜欢他。娱乐圈好看的男孩子很多，但活得像他一样通透善良的却不多见。没有哪个艺人发展以来都是顺利的，言承旭也曾因被误解而惧怕社交，甚至想过逃。2001年 F4 刚刚出道，大量媒体蜂拥而至。有一次，言承旭和其他3位成员正在吃饭，他肚子很饿，但又不想让自己吃饭很丑的样子被拍到，于是便和摄影师商量，可不可以让他休息一下，先不要拍。摄影师应允了，并拍摄了其他人。然而在发布的报道中，言承旭却被塑造成很难搞的艺人，提出了很多要求，这一度让言承旭很难过。他们怎么能表面一套，私下做另一套？表面上好像理解我，但实际上他们却用一种很不好的方式在解读我的行为。在当年言承旭的相关报道中，难搞是最常见的形容。流星花园播出后，不少媒体曾用道明寺的别称暴龙来形容生活中的言承旭，脾气暴，爱臭脸，耍大牌。主持人陶晶莹曾回忆，2002年言承旭在上他的访谈节目前拒绝了记者拍照，还摆了臭脸，把记者气哭后，他直接转身上车，不打算继续录节目。我就说，平时我们都很照顾你的，你却这样，你不想上节目就不要上好了，再见。
陶晶莹直白地斥责着言承旭，虽然还是板着脸，但最后却趴在了桌子上。他沮丧地告诉陶晶莹，自己只是有些时候不知道如何转换情绪，面对一些事情，但又不愿直接说出来，只能摆个臭脸坐在那里。那看似是言承旭最红的时期，却也是他最想逃离的时候。他一度很害怕生人或看到自己被报道的文章，他始终想不明白为什么全世界好像都在误解他，或者负面看待他的行为。他更喜欢和动物相处，你对他好，他就会对你好，没有人和人之间的复杂。与娱乐圈的间隙感也源于言承旭对爱极高的敏感度。被爱对他而言似乎始终是很重要但奢侈的词汇。小时候他最喜欢生病，因为只有生病躺在床上时，爸妈老师才会给予他最大的关心和照顾。我很珍惜发高烧的感觉，那时候你才会知道有人是关爱你的。但他也在不善表达中试着去爱。例如言承旭曾经15年没换过手机号，他过去的助理是他同学，他会在跑行程中突然要求车子停下，拿红包给拾荒老妇人。在筹备演唱会最忙的一天，会因为朋友遇到不开心的事连饭都不吃，听苦闷的兄弟打电话倾诉。而言承旭始终没有放弃聚光灯，也是因为演员能带给他帮助别人的影响力。他曾经举办慈善见面会，售卖自己的产品，将钱捐给赈灾协会。那时候大家捐了很多钱，我突然觉得演员不只是追求知名度，红不红或者赚多少钱，能够让自己影响到别人是更棒的事。这也是为何言承旭能深刻体会陆星城的孤独，那是一种不懂如何去爱的同时，强烈想要被爱的渴望。我们在一个那么大的城市里面，你会希望遇到一个你说不出来，但是你能感觉到这个会给你别人没有办法给你的某一种温暖，你也会想要给他你的全世界。近2年，言承旭仍不断被大众探讨，感情生活更是成为网络谈资，但他却在经历低谷期后，逼着自己以更男人的方式直面，而非一味的躲藏起来。他花了更多心思在表演上，争取每天进步一点点。如果无法让别人闭嘴，就让那些恶意攻击他的人看到不一样的自己。他也极少关注手机或者社交平台，虽然被批评还是会难过，但这激发着他对自己更严格的要求。我的人生是自己的，为什么我们总要被身边这些和我们生命无关，或他根本不认识你，而且又可以这么不负责任评价你的人影响？到最后你活得那么不开心，至少我现在很正面的告诉自己，我一定会做给你们看的。他或许不善言辞，已然45岁，在生人面前依旧羞涩腼腆，却意外给人一种温润如玉、如少年的感觉。他说话细声细语，却有着矫健的身材和结实的肌肉。他做事谨小慎微，却和团队里最大大咧咧、无所顾忌的张云龙成了知音。这个几乎集所有反差萌于一身的大男孩，实在很难让人不爱。同样，他也让我们相信，严于律己、一丝不苟的人，永远值得被偏爱，永远值得一切美好。好了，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欢迎点赞、评论、转发。这里是于姐，我们下期再见。